台北近郊的白石湖吊桥，可以远眺绿树丛林，风景优美，加上池塘中荷花齐放，虫鸣鸟叫，艳阳高照下，夏天正是姐妹们结伴出游的好时机。不过大太阳晒到人都快融化，想要美美拍照，其实时尚达人有小心机，要避免出汗黏腻，又想要轻松防晒，一定要用清爽的防晒乳才能薄透没负担，再擦上多功能合一的 CC 霜，不只能保湿美白，还能有定妆效果。是要选择一个不黏腻的防晒的产品，然后要同时又兼具有防晒啊，然后又保湿，然后还有一点点润色的效果，让你在轻旅行的当中呢，你比较不容易像融化的冰淇淋一样，而且又薄又透，让你的皮肤感觉是很舒爽的，很清透的。想要不让热乎乎的夏天影响好心情，还要避免阳光晒伤的后遗症，达人说可以用高浓度的脸部防晒乳加上身体乳1:2混合涂抹全身防晒，而且出游前一定要用能大量提升含水量又能提供养分的保湿精华锁住水分，再加上含天然海洋成分的保湿水凝乳，才能吸收多余油脂，让肌肤达到水嫩平衡。你手边呢有这个我说这个是保湿神器的话呢，你可以稍微把它冰在冰箱10分钟之后，把它冰镇拿出来，然后呢厚敷，那大概过了2个小时之后，你会发现到它有点褪红了，然后你的皮肤是感觉是很舒服的。夏天高温爆表，紫外线几乎都在危险指数边缘，出游时千万别忘记保湿防晒，才能避免晒伤、晒黑，甚至晒出发炎问题，每个人都可以美美度过炎热夏天。安利新闻廖一芬、陈嘉阳台北报道。